新闻头条好了，好像什么呢？像那个雅虎奇摩这边好了，那我这边比如说我要抓什么，抓这个，然后按右键的话，你可以检查，检查之后你可以看到它这边一样，不过它有的时候会停到什么 span class 啊，你可能要往上找，因为我们要抓的是超连接，有没有？所以它 span 的上一阶才有 A，啊，所以你可能要找到这一阶，好啊，这一阶里面的话，你要找什么？找它有的时候。A 后面刚刚是 class 对不对？那有的时候它会先哎，那个顺序它不是固定的哦，所以你可能要找一下它的 class 可能在第二个，哎呀妈，这边 class 在这里，你就点两下，右键哈、哦，复制一下，就这个东西啊，你可以怎么样把它贴到那这边来了哈、哦，这边贴过来啊。不过其实我刚刚讲了，你可以只要一种，不过它其实哈、哦，那个标题字里面可能会有好几种类型，可能有。什么字多大啦，然后什么颜色啦，什么什么一堆，对不对？所以可能，你要找那些的话，他们可能都会是同样一种，就是这么多种样式，也有可能是其中一种样式。比如说我今天哈、哦，假设这边，我如果用其中一种，第一种好了，你会发现哈、哦，我们先用全部好了，待会再试其中一种，然后一样把它全部找到，放在 list 里面，然后一样把它的 text 抓出来，因为它里面的字就 text，把那个 HA。IF 超连接抓出来，然后前面再串一个标题跟网址啊，执行一下。那各位可以看到呢，哎，这个时候会不会把所有的东西通通帮我抓出来？哎，有没有发现自助？哎，第一个是不是？应该好像就是了。哦，哎，自助洗衣女童，哦，今天已经得到答案了。答案是什么？答案我还没看，好，不是重要的哈。我们重点是。抓那个 title 了哈，OK，好，然后呢，所以呢，里面的超链也抓到了啊，OK，应该可以知道意思啦，所以以后要抓你的，按右键检查一下。所以呢，其实哈，我是建议各位，如果说你对那个你要抓网络上的资料哈，第一个，你如果说对那个 HTML 不熟的话，可能要抓有时候哈就比较没那么简单。所以如果你对上面的那个标签名称不熟，我建议。你第一个，你可能要学一下 HTML5 最新的。那第二个里面还有放什么 CSS 有没有？很多样式 class，你可能要了解什么叫 CSS。第三个可能还要了解里面还有 JavaScript。如果对这些比较不熟的话，也许可以找一些时间把这些先把它补一下。不然的话，以后你要爬到你要的东西，可能会受限，你看不懂里面的东西而抓不到哦。OK 哈，那为什么我抓得到？反正我就照上面抓我要的东西就爬下来了哈。OK，那这样子的话呢，我们来就把资料抓下来啊。我刚刚提过，每一个类别很多种类别，它可能是字形、颜色、位置等等的相关设定啊。如果你只有抓其中一种样式的话，你会发现它可能会抓到更多的，有没有？是这个的话，不只是刚刚那些标题，可能有什么？上面的标题有没有？这些也可能全部抓到了，有没有？这些一堆啊，全部都抓过来。所以理论上的话啊，如果你要比较完整的话，恐怕还是把那 class 全部贴上来，那就会比较是精确你要的东西了。OK，大概是这样子。啊，其他当然哈，除了说那个雅虎的这个新闻之外哈，我底下还有提到，就是说其他还有什么那个 ET Today 一不一样？也一样。各位可以试试看，好，因为都一样，所以应该没有什么太啊、哦。不过可能会有一些 DIV 啦，哈、哦，可能如果你要抓的时候，还有一些抓不到的状况，那怎么办？可能要随机应变。那待会再来看哦，请各位再试一下那个雅虎的那个新闻部分，哦，啊，当然会有一些比较特别的。我刚刚提过 YouTube 跟雅虎，哈、哦，当然就没有太特殊的，就是一个 A，就是 A 就是超连接。href 就连接位置啊，它会在那边出现啊。再来就是，里面的那个什么，我要的标题就点 text 属性啊。